一顿只吃关东煮，而且每种关东煮只能吃一口，我又来挑战了。失败。我太爱腐败了，关东煮的腐败。我采集蛋糕，这里面是甜的。萝卜，我差二十斤了。铁子们，敢嚼我还能吃啥？这个咋拿不出来呢？这个是什么？蛋黄章鱼堡。有好多的咸蛋黄。这好吃，这是新品。蟹棒。吃起来就是蟹肉的口感。摸一次，蘸点小汤汁，丰满鱼烧，上次吃这个觉得特别好吃。墨鱼丸，这也是新品。咋薅不下来？给你们瞅瞅这大黑丸子。这肉特别的紧实，烧排笋。蔬菜真好吃，又脆又入味。满满都是汤汁。巨好吃。风琴豆腐串，这太好吃了吧！芝士鳕鱼丸，特别浓的奶香味，里面芝士都是流心的，关东煮，还有荤素搭配，拜拜。